我的确近期也在筹备一部奇幻类型的电视剧，叫做《新桃花源记》。新桃花源记、嗯、就是我们小时候背的那一部。对对、哦、但是加入了现代的改编、哦、讲述的就是一个画家走进画中世界冒险的故事。那么这个故事现代的设定其实是在美国，所以是中美合拍，然后又有中国元素也有美国元素的一部作品。哇、wow, 所以是一个美国的画家因为受到了一个画走到了中国的桃花源里面。对对对。哇、wow.